病变，特别是内眼的内部的内慢性的用820的很多对胃缺乏对上缺乏眼睛也是个缺口，道理就这样的，而且用在土生金、回土生金。于是说呢，有的是030，当然030用的更多了，030、003，因为离卦它直接对应眼睛关于耳鸣、耳聋，常用260、640。我这儿主要说260，也是一个原理。对上缺，耳朵为面部的一个缺口。260它对260，当然有时候耳鸣，260对应外耳道这个配方对于新发病不久的耳鸣效果可以，突发性耳聋新发病的也是可以的。当然对于耳聋这个往往还要加450，不喜欢念数念长的就是260、450也行，还是以五行相生进行。当然有时候耳鸣直接用720也行，720其中的2既对应了这个外耳道对耳朵这个缺口而且720它有通的作用。我们前面说，按照先天八卦的定位，7、2、3这通气，这个通气就包括通窍、通经以及活血化瘀，所以720也可以。我记得星星在前1、2期就有个反馈，他用720对他的刚发的耳鸣刚出现不久的耳鸣，他默念几分钟就消失了。但是720呢，用的更多的是鼻窍，通鼻窍，鼻腔不通气的时候重症就把720放在第一源，720开始。如果是风寒感冒，720、60、50就行了而一般来说，风寒感冒它那个鼻塞是比较厉害。当然一般轻的鼻塞，轻的鼻子有点阻塞流清鼻涕怕冷，一般就是20、60、50也就可以了。术后创伤修复这个早期比方前2、3天，前几天080、020很好，包括肛肠科、妇科、外科的手术后自己皮肤的这种轻度的擦伤裂伤等等都不错。但是时间久一点了，要修复就是80、20行了，不必前面加0了。因为刚开始为什么加0呢？术后它还有创伤性的炎症，这个词我是提了很多次了。西医在这方面的这种定位这种定性是我觉得是比较可取的。创伤性的炎症，而且往往创口它是偏红的就有一些炎症就是直接就是080、020行了。如果红的厉害，前面可以加003、080这样的。如果它红
而且肿的比较明显啊，那就是003啊720来对应这个720，它有消肿的作用，消肿止痛。痔疮这一条医生他自己给的那个方也有道理的，那个可以用，但是00800、00200，就临床来说是非常有效的这点要调整一下临床非常有效，00800、00200，这个情况是在几年前，我的一个学生在中医学院附院实习的时候他就应对那肛肠科的这种术后疼痛用了20多例，这是一个高副班的护士，这个效果很好，他给我反馈效果很好。另外从理论上来说下边肛门痔疮一般是在肛门这个地方，是不是还是人生的一个九窍也是一个缺口是臀部的一个缺口这个地方所以它有2这个数，要有2这个数。我之所以不厌其烦的让大家关注这个，就是要记住对上缺这个卦符，这个卦的符号，它的形态与人生的这个缺口，它们之间的内在联系，在配方的时候不容易搞忘记。一般来说很容易忘记的。记住的是什么？呼吸系统，上部的容易记住。是那个方也是配的很好的00200300，它只考虑有出血所以用3也不错。对应缺口2，这个方可以用。另外关于痔疮，我还有经验方也可以的，比方720、160是4年前我治的第1例痔疮，我就是用的720、160。为什么这样用呢？痔疮它是一个凸起，一个团块，对不对？是一个血管团，实际上是静脉的血管团就有3项，所以就用根卦720可以通经活络，活血化瘀，这用得上了。而且720它是一个2下来用1它们是平行的，都属金一个系统的，直接可以用，也是一种互补原则的联系160又是金生水了。这个腰这个腰它对应的是大肠，对吗？乾卦对应大肠嘛。6它为肾，金生水在生的过程中又是一个泻，160泻大肠，所以这个效果也挺好。那个病人当时默练10分钟左右，10多分钟他就感觉到轻松了。当时他是红肿而且出血，他说还有出血，但是出血量不是很大准备什么时候去手术了。是我跟他开了而且配好了中西药，因为他是心力衰竭，他是心脏病，很严重的心脏病所以我不想给他再用药多了要打架，相互要打架就叫他试用这个橡树。没想到一用就灵3天以后他很高兴的说我的消了痔疮
好像没有了。我说痔疮还在啊，可能症状减轻了，它变小了，这个可能。当然他以后还有发作，他又用也有效，但是没有手术，避免了一次手术。医生今天的解答也不错的，也很不错。关于这个口腔溃疡的经方，为什么说是还是经方呢？因为这个方啊，我是观察几年，观察的病例应该是几百例，我自己用了就是上百例，然后我的病人跟病人用，跟他亲属用，也是有好几十例了。当然还有我们的学友，他们用这个反馈也很好的，这个很好。我在群里边应用，反馈也很好的，特别是这个初发的很快，通常1天就可以好了，或者1个晚上就消失症状，但最好再巩固2、3天，就是多年不愈的这种口腔溃疡，效果也好。你比方小罗的婆婆，她婆婆就是好像是1、20年了吧，据说，也是很快见效，后来就处于一种相当好的控制状态。偶有发作，有时候吃了一些东西不对，偶有发作，马上默念，它就不能形成了，溃疡就不形成了。我是今年几月份，我在南京去，就跟他交谈了一会儿，非常高兴。这种情况，我之所以提经方，这个就是说明这种方啊，它经得起考验，它临床的治愈力、缓解力很高。遇到这种情况就不要再去试错了，除非它没有效，用1-2天它没有效，你再换。有些时候不要动脑筋的时候就不动脑筋，当懒人，有时候有懒腹，实在话，我这个人就是一个懒人。尽管我不断在学习，但是我也不断在偷懒。偷什么懒呢？就人家好的东西，我看着就高兴，能够接过来我就来，为我所用。特别比方橡树疗法，李老师的很多经典方，还有我的那些前面的这些师兄师姐的，他们一些有效方，我就拿过来用。在用中，我去不断的扩大它的外延，不断的扩大它的应用范围，甚至于增加一些病种，也很快乐。不一定都要原创的当然也不少。